希腊圣托里尼东南部的卡玛利村庄，人口约1800人。这里是古代波寒冬神庙的遗址，当时有一个拱门称为卡玛利拱门，所以这里便以卡玛利为名。卡玛利海滩长度约2公里，沙滩上满布火山岩质的黑色石头，所以有黑沙滩的别称，也是著名的度假胜地，吸引了相当多的观光客来此体验爱琴海的海滩。清晨可先至旅店附近沙滩，太阳还没浮出，先出海的是橘灰色的晨曦。早班的飞机已开始降落，很特别的是可以很近距离的看到飞机的起步，然后向汽车道路出发。来到路口，九重阁爬满了白墙，相当的显眼鲜艳美丽。来到卡玛利教堂，其特色是白墙蓝圆顶，经过城墙古迹，来到足球场及篮球场，经过数间的度假别墅，来到旅游中心，由此可前往古费拉城遗迹。这是迷你高尔夫球场，来到黑沙滩的最南端与沿岸交界处，此时太阳已慢慢的浮出海面。整个海岸步道两旁都是酒吧餐饮店，除了少数的人慢跑以外都空旷无人，大概刚打烊不久。各个店家也都各有特色来吸引游客，有的沙滩上还摆放有白色布帘的座椅，相当的浪漫。沙滩旁的旅店其建筑也是希腊式风格，白墙白圆顶圆拱廊。这时候太阳慢慢的浮出海面，揭开了一天开始的序幕。离开黑沙滩转进乡间小路，可看到许多被圈养的骡子，很有可能就是在坡地上供游客搭乘的骡子。最后回到旅店，全程约4公里，跑跑走走约1.5小时。阿本希腊圣托里尼报道。